हेलो दोस्तों, आज ही हम आपको जैज़ के मुफ्त एमबी जो दिए जा रहे हैं बेहतरीन पैकेज है, ईद का गिफ्ट है। आज ही हम आपको बताने जा रहे हैं एक ख़ास किस्म का कोड है, कंपनी की तरफ से कोड जैज़। 转眼过了3天，转眼过了半年，你在我心里面一直出现，从未曾有改变。转眼过了3天，转眼过了半年，你在我心里面一直出现，从未曾有改变。早上起来吃个饭，妈妈送我去上学，说我走的怎么那么慢。到了校门口，挥挥手，走进教室，刚好8点半。坐到座位，放下书包，所有热情都减半。我打开书包，叹口气，今天要考试，昨晚忘了记。这次回去又要挨骂，告诉爸妈下一次会好好学习，更加的努力。转眼的时间又是3年的时光，课本上不是简单，也是闭上双。英语更加难懂，那是学不会的倒装。成语只学会了，表示离别添个一方。哆啦 A 梦有了电影，大雄有了镜像。我爸妈告诉我，不要学坏着谈恋爱，成绩最重要，别耽误自己的现在。可是我还是偷偷摸摸接受了它，幻想着未来可以和他有个家。转眼过了3天，转眼过了半年，你在我心里面一直出现，从未曾有改变。转眼过了3天，转眼过了半年，你在我心里面一直出现，从未曾有改变。3年没有辜负他们期待，开始独立生活，摆脱依赖。妈妈说我高中还像小时候的幼稚，坏习惯没改掉，还是喜欢看着手指。还记得他们说在手指上涂辣椒，这对我并不好使。喜欢手放在高中，瞄着边缘，觉得自己是个才子。这3年的时间，多希望能过得慢点，为何日子一天天就不能删减？熬到过凌晨3点，因为第2天要考试，再也不像几年前的轻松。身上压力越来越大，只是装不进脑子却依然做不到，样样都去精通。书本堆的比自己都高出好多，这点分数不知道是不是种解脱。好朋友都没了，世界很难再去联络。高中念了没多久，情书再没写过。转眼过了3天，转眼过了半年，